这期绝对是本田粉的福音。岛国小哥在废车场内寻到一台报废五代思域 EG6， 经过一个月整备维修与改装，一跃成为了东京车展上最引人注目的存在，更是在赛道上跑出了相当可观的成绩。小哥在废车场内看见竹林深处有一台号称本田万转神机的第五代思域 EG6， 只见整车后挡玻璃早已不知所踪，车身被一些干枯的藤蔓缠绕，前挡风玻璃更是被掉落的竹叶所覆盖。另外可以看到车身的间隙极宽，显然这台车是一台妥妥的事故车，驾驶室内荒废多年也变得凌乱不堪。但一想到这是一台拥有万转神机之称的 EG6， 其他一切缺点都显得不那么重要了，随即便开始将这台五代思域拖出来，经过几轮拉扯才成功从几根竹子之间拖了出来。从这个角度也能看出车厢内啥都没有，唯一剩下的只有破烂的外观件。当拖上道路也能看出引擎盖早已开裂并长出了苔藓，为了不阻碍交通，小哥赶紧将车推到马路边上，这才开始仔细检查起来。从车厢内能大概看到，除了有些杂乱外，整个内部结构还算完好，基本没有什么锈蚀的痕迹。另外原车还配有一个赛车方向盘，请记住现在这台车的车况，接下来这台车会一点点开始蜕变。检查完后，小哥将其拉上板车开始返厂。回到家后，小哥第一时间将机舱打开，开始对机舱内各种老化的管道线束进行拆卸。这台万转神机 B16 也完美的展现了出来，这台 B16 在当年的升功率可以算作天花板了，比法拉利还要高。小哥忙碌半天才成功将散热水箱拆下，接着小哥又开始检查机舱油水，从量油尺的表现来看还算尚可。随即小哥便开始了发动机的拆卸，这一步可谓是极其繁琐，比如机舱内连接刹车线这些配件还得先将车胎取下才能拆卸刹车系统。由于小哥常年从事维修工作，不一会就将发动机从机舱内给取了出来。可以看到这台 B16 万转神机表面积累了一层厚厚的油污，接下来小哥用气枪把表面简单清理干净。从发动机掉落的气块不难想象，这台万转神机这些年不知经历了什么，可当将气门室盖打开后，里面完全是另一番模样，这成色宛如刚过磨合期一般。本田不愧是买发动机送车的品牌，而车间内的另一位小哥则用砂纸打磨机舱，顺带将车架缝隙清洁干净，为后期喷漆做准备。在调漆时，小哥并没有调制原有车漆，而是调制了一款天空蓝的颜色。调好后就进入到了紧张的喷漆环节，经过小哥熟练的喷漆手法，原本略显老旧的机舱变得焕然一新。接着就是整备凌乱的驾驶室，这里由于工程量加大，增派了两位小哥进来，不一会就将整个驾驶室内拆得干干净净，另外还将车内整体做了一遍清洁，然后如前面一般开始给车内重新喷涂新漆。想必大家现在知道为什么要将车内拆干净了吧，这么整体一喷涂，气质嗷嗷就上来了，现在整个车厢内已完全大变样，如刚出厂的状态一般。而车身外观也开始了动工，由于小哥几人准备打造一台既能上车展又能下赛道的性能车，肯定要更换性能更好的赛道台，于是只能将挡泥板切除。别看这里没什么技术含量，但小哥还是将切口打磨处理得干干净净，最后再用铁锤一阵敲打就完工了。装上大号车胎感觉一下就上来了，但想必细心的小伙伴也发现了车胎宽度发生了改变。这里不要着急看小哥接下来的操作，随后就是处理切割的挡泥板，这里只需将切口焊接处理即可，然后再将多余的边角料切割掉。为了赶工期参加东京最大车展，几人分工明确，另一位小哥负责车身防滚架的设计与喷漆，防滚架的颜色经过大家一致商量决定喷涂一款颜色鲜明的超闪绿，而另一边也在为这台思域设计全新的仪表台，先用纸板画出相应孔洞，然后再比对仪表台测量大小尺寸，最后才做开孔处理，可以说是一环扣一环，每个步骤都有详细的规划。就这样一个全新的仪表盘诞生，装上车后与原厂仪表盘几乎一模一样，接着就是全新的座椅装车，这座椅的安装顿时让的这台五代思域有了灵魂。随后就是全车的外观件喷漆，选择的颜色同样是天蓝色，最后的漆面效果也非常惊艳，喷漆的最高境界是能当镜子使用。而车门则如车身同样操作，等漆面晾干后几人开始装车，当拿出这宽体套件的那一刻，是不是让的这台思域立马有了超跑的感觉？你要是以为这样就结束了，那就大错特错了。接下来才是真正的匠心打造，喷漆小哥开始给车身绘制铆钉，并给车身的缝隙做阴影喷绘，以此来增加车身的视觉效果，不得不佩服小哥天马行空的创意。随后就是排气的安装，这里由于经费紧张的问题，排气几人采用的拆车件来代替。排气安装上车后，车内的防滚架自然少不了，别看这几根不起眼的防滚架，
装车后会大大提升整车的安全系数。随后就是燃油箱的安装与连接，将燃油箱安装上后就是发动机的调试，然而启动并没有想象当中的那么顺利。经过几人的调试后，这台传说中的万转神机 B16 才发出了匀速声，发动机的咆哮声也算对得起这万转神机的名号。而接下来的工作就相对而言要轻松很多了，给车身贴上自己喜爱的拉花，再加装上量身打造的尾翼和极具视觉冲击力的前包围。当将一切安装上车后，这台第五代思域将拖往东京参加车展。而这台翻新改装后的思域在车展上可谓赚足了眼球，围观人群丝毫不输车展上的各类豪车，粗犷的铆钉与精心设计的漆面极具立体感，让的参展人员看得流连忘返。现在谁还能联想到这台车在一个月之前是一台废车厂的报废车辆，可以说这台车已经发生了脱胎换骨的变化，而在赛道的表现也不差分毫，可谓上的厅堂，下的厨房。另外我在懂车帝上发现国内也有许多 EG6 的玩家，上面更是有着许多经典的改装案例与用车心得，要是有兴趣的小伙伴可自行上懂车帝了解更多详情。好了，那么你们对这台本田思域的准备还算满意吗？欢迎在评论区讨论。